唱着老山歌，26岁的萧佩茹从小生长在桃园杨梅客家村，国小1年级就开始跟着长辈学唱客家歌曲，到处参加比赛。只是曾经因为被同侪认为客家歌曲不够流行，让她一度想放弃。后来有兴趣是因为一开始比赛一定没有得名，但是后面几次就成绩就越来越好，那就是比较有自信，所以后来就越来越喜欢。萧佩茹曾在青少年歌唱比赛中夺得关主宝座，长相与声音都甜美的她，被视为客家音乐界的明日之星。2年前更在台湾母语原创大赛以自创歌曲《你说过的话》入围决赛。你好多给路，我好多给路。这首歌呢是我自己写的第一首创作，你说过的话。不觉得这首歌很好听吗？亚银哦，董后堂。萧佩茹现在在客家歌坛可说小有名气，许多客家重要活动都看得见她的身影。他说，每年最忙的时候就属客家人的天穿日，这是客家人特有的节日。客家谚语叫“有州某州撩都田成沟”，客家人呢在这天都不耕田不织布，然后大家都喜欢唱山歌自娱。天穿日就是农历正月20，客家习俗都以唱歌作为娱乐活动。他说，希望借着他的歌声，能让更多年轻人认同客家人的习俗与文化。上课喽！亚音乐董后堂，亚音乐董后堂，亚音乐董后堂。